美好的一天开始啦。哎，我是中货了吗？我这个是中货了吗？哎，对，是的，对，这是中货了，兄弟们，中！第一个，兄弟们，第一个，第一次，看到没有，兄弟们，第一次，哎呀，这是第一次，我都说了，这个方法钓绝对 OK， 捞包宝没毛病了，兄弟们，第一个，今天第一个。对吧，钓了个姨妈巾了，我去。你们有人要吗？寄给你泡茶喝。我得乖乖，你这个竹竿全都是有那个味。忽略掉的鱼口。你闻一下，没有竹竿味了，我天哪！这里还有一点点哦，你用这个。来了。哎，这又是钓了个什么？哇，朋友们，我这里不知道钓了个什么。中了吗？啊，对，中了。哇，这个有点大，这个有点大。哇，这没拉杆，兄弟们，这个没拉杆，抄一下，这个没拉杆。哎，这个没有拉杆啊，兄弟们，这个没有拉杆，中了。哟，哎，你别。第二个，啊？抄网吧，赶紧抄起来。我知道，咬不到，我这个三点。哎呦，我以为挂底了。哇，这个好猛啊，这个。哇，炸弹了，兄弟们，这是第二个了。我说给他，这是第二个，兄弟们，今天直播的第二只，哇，七手。啊，中，大货。现在是王八，是不是王八？哦，不是，四条鱼。哦，还是双飞耶。中了。来了。再去。第三个。第三个。小。还是毛的。哎，这是毛的。哼。朋友们。你也够贪吃咯，对不对？第三个兄弟们，第三个又中了一个，这个是勾到脚了。老鹰，你想怎么玩？老鹰，啊，老鹰这样子，如果这只是甲鱼的话，不管是3斤还是4斤还是5斤，这只甲鱼我给你寄过去。不对呀，这样子，哇，这样子我不是亏了。哎，我不是亏了吗？哎呀，我还玩个屁啊！如果是鱼，到哪里会这样子？是不是？不玩了，怎么玩都亏，不玩了。这个是甲鱼，中了，第四，小的，兄弟们，中了，看看，这是第四只啊，小货，它这里一动的，就得挂皮，一来拿两个。今天晚上运气可以。啊，第四只，兄弟们，这是第四只啊，第四只，第四只王八，你看，第四。视频就到这里了，感谢您的观看。Hello， 兄弟们，今天小鹿出到这个大东江，来这边干什么？来这边打这个方块鱼食，钓大头鱼。喜欢的留个双击啊，马上开播，可以进来直播间观看。来了，给大家甩一杆，看一下这个功夫有没有退后了。来了啊，走你！大姨，我来了，漂亮，别理骂你，马上开播，进来开直播啊！我天了，现在才发力，哇，哦喽，我那个天呐，现在才发力，哇！不要切线，哦喽，在这边，兄弟们。
好，开始。拍了吗？拍了。好好。兄弟们，看看今天小鹿钓起来的大鱼啊、哦！抓给你们看一下，这个大不大？干干！我靠！等等，等等，好！大家好，我是小鹿，猜一下我的职业啊、哦！啊，我适合干啥职业？电商主播。这是。天哪，中了中了中了，哇哇，中了中了，哇哇中，哇哇，好大好大，我去我去，哎我去，哎我去，钓箱都被拉跑了，哎我去，哎我天哪，哎我天哪，这鱼还没上来钓箱下去了，哇我的天哪， oh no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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 记得留下个双击啊，看直播直播更精彩啊， oh no， 好大好大，哇 oh no， 你们看好大一个，哇这这这 oh no， 哈喽兄弟们，又到了这个分享鱼肉的时候了啊、哦、跟大家分享一下小鹿今天在这个河里面坚持了一天的这个收获，在这里翻个镜头给你们看一下，今天运气还算是挺不错的，一共是有五条这个鲢鱼，五条鲢鱼啊、哦、然后这个季节的话，钓鲢鱼的季节它可能很快就过了，我还是就是一直到处的去找那个鱼口啊，一直到处找那个鱼口，怎么说呢，加油吧，对不对，加油吧，今天五条整体来说还不错。